建国后禁止动物成精，那其实就是个噱头，那是人政，人的规定你管不了动物。当然了，你说天子一声号令，所有这个动物也得讨口风，普通人都要讨你的口风，更别说天子能不能管这个地方呢？哼，这个就说不清了。也有一定影响力，但是主要管的是人。啊，就是人，他这个规定啊，不让你乱宣扬这些东西，什么怪力乱神，啊，我们主导的是人类的事儿，啊，都可以理解，所以呢，这些东西确实也少了，呵呵，我们即使是动物，它也是按这个山啊河来划分区限的。你看那个美国地图就很不科学啊，横横竖竖，看上去很规矩，实际上就是小学生数学，很死板，很教条。其实，即使地下啊，这个界它也是按这个城隍土地、山河为限，那都是有相当的道理的，就是自然的规律，应当如此。其实人现在这个。合来并去的这个省份呢，已经不是太科学了。那么，继续上节说这个狐狸，啊，它一般呢比较慈善，很灵。当然了，它还有一个特点，就是狐狸这个媚眼儿很迷人。比如说谁谁谁是狐狸精，也有这方面的。当然，其实动物多半因为狐狸灵性相对比较高，往往所谓正五行，它还是掌堂的多，为教主、主教。那跑堂的是谁呢？就那个黄鼠狼，它很机灵，到处跑得快。这是他所擅长的，而且比较调皮，经常冒充什么玉皇大帝、王母娘娘，哼，那就所谓这是地三仙，他跟天上差得远呢。啊，地仙还有地仙的说法，说人也能成地仙，这才是真正的地仙。那我们说的就是动物精，然后，说。长，瘤，现在叫狐黄长蟒带青峰的，为什么少了呢？就少了这个刺猬。刺猬据说它要过这个节呀，要过车辇关，就是古代都是马车，你踩上去，疼一疼，勉强还死不了。现在都机械的，都是金属，那你又那么重，搞起来就经不起，就全都阵亡了，所以他们就少得多了。那长蟒就是有一分，其实就是大长虫、小长虫，大长虫也不是所谓龙，也比较粗的蟒蛇嘛。看起来比较凶，哎，这种往往还真都是武将，护法打架的多。你看人性格很刚烈的，一般这种缘分背后的都比较强。你累生累世，谁也难免说跟几个动物有一定缘分，甚至你就是他曾经。那他还擅长这个扎针的多。空手扎针的，等等。据说这个刺猬也是治病的多。那老鼠呢？它你说子时不补，我们说过，它多半是这个，反而擅长补。天开于子于老鼠这个地方，那这些方面它反而厉害，能通阴阳。下节课我们再说。